由于距离位置关系，大园内海里过去都会出现无预警的跳电，虽然是短暂跳电，但对于地区上的民众长期下来就会造成不少困扰。附近学校也受到波及，内海国小就提到可能会造成学童入校以及供餐的问题。以往就是每年都会有跳电停电，尤其是夏季用电尖峰，或者是说秋冬就是风大雨大的时候，就是会有一些停电的状况。那今年特别严重，那尤其是七月大概停了，大概台电给我们的记录是七次停电。对学校来讲，第一个就是说相关用电的设备无法使用了，教学上的用电设备无法使用。再来就是说，如果它停电的时间点在我们开铁卷门之前的话，我们的铁卷门就会有无法开启的问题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学校是自办午餐的学校，所以我们要自己煮营养午餐。那厨房除了瓦斯之外，还有很多设备都要用电，所以它如果停电的话，临时停电的话，对我们的供餐来讲会有一定的影响。居民也希望短期之内可以设置临近的维修站，至少在跳电的时候可以紧急来做处理，也希望后续可以用电缆地下化的方式来改善跳电问题。在沿海地区，除了大园还有郡头还有北港这原来常常都有这样跳电的情形，那台电公司他也来召开说明会，他说明是很多是因为鸟兽集的问题，因为这边的鸟类非常多鸟类触及还有松鼠触及，可能会造成停电。当然这是一部分呢，是因为原来的这些线路呢，长期受到这个整个海雾的沿海的影响，造成一些设备像电线电杆线上面的一些艾子设备啦，还有线路设备常常要维护。但是台电呢或许是人力不够，没有办法去常常做检修维护，所以说造成跳电的几率非常高。我们那天开会要求，第一个请台电公司加强巡护，加强维护。因为地理位置关系，加上天气的影响，容易造成潮湿或者是线路短路，造成无预警的停电。也希望台电在与地方来协调沟通，减少无预警跳电的损害。记者林瑞峰，大园采访报道。